需要的是休旅车，休闲加旅行，一辆车搞定。好吧，先去睡觉，明天我会帮你们想办法。就照书上的指示去做。真的假的？他们真的看不懂字耶。看起来是真的，他们真的不识字。学校一定不及格，根本没念书。
完全看不懂字而已。哎，瞌睡虫，起床哦，我们来读书吧。早上去找你哦，别睡过头了，你的姐姐达莎。我们去换套漂亮的衣服。耶，好了，现在我带你去认识大家吧。让我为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姐姐达莎。你看，她很开心吧？哦，我知道还要介绍谁给你认识了。小熊，快来认识他！小熊，姐姐，你在这等等，我去找找。小熊，好吧，你在这看看，我去找小熊。介绍一下，你在这等，等一下我介绍给你认识。
么了吗？在这里等，我要介绍一个人给你认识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姐姐达莎，看吧，我就说她很开心认识你。完蛋了！啊！我不要理你们了。小熊，他们都不理我。自己整理行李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回家喽。出发去哪？哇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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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是太棒了！
我们要出发了吗？我的行李，我的行李，忘了带我的行李了。我们出发吧。哦，等等，我们还没有说再见，我们还没说再见。你呢？快去说再见呀。等等，要好好说再见。不错吧？
身上生病了吗？别胡说，我们快点去看看。是谁了吗？小声一点啦！哇，上钩了，两个都有哎！呀！
可恶，你要比赛，换我跟你比赛。好啊，好，如果是我赢了，你就得听我的。这个怎么玩？那叫什么？网球。真累。哦，我知道我要怎么赢球了。原来叫得越大声，越容易赢。我赢得轻而易举，所向无敌。我赢了！哦，我可爱的小美人！哦，我亲爱的小宝贝！这，呵呵。
一定要再回来哦，
我们玩得很开心。吃早餐。你想钓到鱼，就要先喂我吃早餐呀。不要。不呗。只想吃甜的。甜的东西吃最棒了。啊哈，耶，就这样子，自己来做做看吧。耶嘿，甜甜的东西让人无法抗拒。好。
快到了吃早餐的时间了。口腔保健真是一门大学问。你们在这里做什么呀？来，快教我怎么玩，才会赢球球呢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小小兵、小夏，还有小马。我的小马要向前走了，嘟哩嘟哩嘟哩。我的小马，嘟哩嘟哩嘟哩。叔叔们不让我走，跑吧跑吧，我的小马。Thank you.
什么？我们还要再玩吗？吸氧气对他们来说实在太难了。小熊，惨了。开学日对刚进入校园生活的一年级新生来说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而对于较年长的学生、老师及教授来说，开学日是新学年开始上课的日子。我们每年都长大一岁。孩子们在生活阶段的开始，我们每年都长大一岁。开学日是最被期待的一天，新生初次入学，我想跟大家一样去上学，坐在课桌前面，踏出新生活的地，该学校给我了。哦耶，明天开学了，别忘记坐课桌。
熊熊吃麦片粥，熊熊和玛莎是朋友，熊熊教玛莎，玛莎与熊永远一起，直到永远。我的小猪猪，你游得真好啊！你这样子会不会感冒啊？没关系，不用担心，妈咪带你去看医生。
开始调查一下吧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动画动画在哪里？按下这个麦克风，玛莎与熊就放松。就是这么简单，你也来试试。